环水安阳名不虚，三千年前是帝都，在中国文字发源地，世界文化遗产殷墟所在地，文化名城古都安阳，有一座历史悠久、蜚声国际的现代化企业，那就是坐落于安阳国家级高新技术开发区的安阳锻压机械工业集团有限公司。多年来，安锻人锐意创新，奋力拼搏，演绎了一段奋勇争先、振兴民族工业的不朽传奇，走出了一条跨越式发展之路，谱写了一曲改革与发展的辉煌乐章。安阳锻压集团机械工业有限公司始建于1956年，前身安阳锻压设备厂是原国家机械工业部空气锤定点生产厂，经历了公司合营、国营、国有控股等时期，于2001年完成民营股份制改制。安阳锻压能发展到今天的规模，是几代人的努力与梦想。我认为一个企业的价值在于它所为社会创造的价值，我们要继续秉承着产品质量是我们的生命，用户至上是我们的脊梁的理念，将安阳锻压建设成为中国锻锤的骄傲，世界锻锤的标杆。安阳锻压集团公司是国家高新技术企业，4项锻锤国家标准和3项行业标准制定单位。83年荣获国家机械整机质量最高奖银质奖。空气锤、电冶锤、数控锤是河南省名牌产品，金针商标是河南省著名商标，拥有数控锻压设备、普通锻锤、金针锻造、联达精锻、配件厂、物资公司等6个子分公司，占地面积360亩，现有员工600余人，公司内设机加工、装配、热处理等5个车间和销售、生产、技术、质量、设备等10个部室。公司拥有龙门立式加工中心、龙门数控汤洗床、大型龙门抱床、数控车床、洗床等先进加工设备400余台套，并有一批高素质的技术工人支撑，先后通过了 ISO 9001质量管理体系认证、ISO 14001环境体系认证、OSAS 18001职业健康体系认证和产品 CE 认证，是河南省50户重点培育的装备制造企业，拥有省级技术中心、河南省数控锻压设备研发中心、河南省博士后研发基地。公司紧紧围绕用户需求，以市场为导向，大力开发新产品，在创新中求发展，每年都有10多种新产品问世，现已形成数控锤、电冶锤、空气锤、钢球斜榨机、锻造液压机、数控碾环机、数控操作机、装取料机、精密棒料剪断机、铆接机、压块机等10多个产品系列，160多种规格。在单机基础上，又研发了国内首条数控锤锻造智能自动化生产线、快锻压机与数控操作机联动生产线、数控碾环机生产线、钢球斜榨机生产线、铆接生产线等成套成线设备。截至2015年底，公司拥有发明及实用新型专利38项，企业规模由改制时的1200万元产值增加到4亿余元，几年时间翻了5番，增长了近30倍，实现了安锻几代人一个遥不可及的梦想。我们一直把质量改进提升作为工作的重中之重，确立了公司、车间、班组质量3级机制管理制度，全员、全过程、全方位参与质量管理，形成
产品设计、生产、安装调试、售后全过程的上下互动，形成了具有安段特色的自检、自分、自盖工号、不自检、不专检、不专检、不计工的三自两不质量管理经验，建立了日巡查、巡检查、月考核检查标准，制定了下工序质量零日报反馈、处理、考核实施细则，建立完善关键零部件加工文件记录清单，实现检测记录系统化、过程化。正是安段人孜孜不倦、夜以继日的创新与永不止步的追求，安段成为国内断锤行业龙头企业，产品获得国家银质奖、省名牌产品、省质量管理先进单位、质量诚信三 A 企业、标准化良好行为二 A 企业等荣誉。发展60年来，安段人创造了一个又一个销售奇迹，全国每一个区域都留下了安段人辛勤奔波的身影。通过电子商务，做到线上线下相结合销售，充分发挥网络网站作用，不放过每一条信息。创新服务，应用互联网加远程诊断控制系统，以服务促销售，在全球建立了代理商体系和公司产品销售网站，促进国外市场开拓。与时俱进的安段人，从营销创新角度出发，实行营销分离、市场创新、策划及推广，为国内国际贸易提供强劲的支撑和信息来源。通过电子商务平台，打通了联系世界的桥梁，让安段走向了世界，让世界了解了中国锤。产品不仅畅销国内，并远销美国、德国、日本、印度等66个国家和地区。安段用中国锤震惊了世界，让世界数控锤基地在安阳起航。公司注重企业文化建设，多年来通过安段新闻、广播体操、演讲比赛、征文比赛、文艺汇演等多种形式，迎面形成了独具特色的人气、正气、骨气三气精神和忠诚、热情、谦和六字理念，塑造了天地人和谐统一的提高用户满意度、敬业报国家、强企促发展、育民促提升的企业核心价值理念。公司凭着三气精神走出低谷，并不断实现着历史的突破。企业核心价值观使企业走向了做大做强的目标。团结、奉献、拼搏、创新的安段精神，打造出了享誉世界的中国锤。伴随国家装备制造2025宏伟计划的实施，安段公司正信心满怀，为加速实现向现代卓越企业跨越，成为全国乃至世界断锤行业的引领者，这一远大理想全力以赴，勇猛向前，为推动我国锻造设备产业升级，提升先进锻造设备国产化水平，推进安阳区域经济的发展，做出更大的贡献。